你刚刚隔壁小姐姐刚想把耳孔给拉，往高处拉耳朵。唱好戏，唱好戏。老师，那你觉得没有回外国读书哦？你觉得我以后系做 pilot， 定系 lawyer， 定系 doctor 好啊？咦？嘿，你都系星空啊？咦？上望星空啊你？平时唔识唔识讲，睇唔出喎，听你嚟听下。哎呀，你唔放俾翻你噶？唉，叫你唱又唔唱，冇料啊，都唔扮四小啦，虽然阿姨啫，都唔使成个小 baby 咁话。唉，我哋做乜好先啦？又做 pilot 啊 ，lawyer 啲大个系唔系啊？唉，入歌入白服學明星夢啦，你今日功課未搞掂啊，大明星啊，哎呀，走啦走啦，你行啦。其实我系咪应该听爹哋妈咪讲？
你可以帮我进入贵人的公司，你有妄想成功之吗？中期量只一個四，所以有冇錯？你夾，夾你，你夫
行世界，等者不如令命去到中山區，個個話我知人無答句子，只知係牛。太多人平時咁放心，佢哋咁緊住跟住光陰，無人知曉未來幾多得到好處同好處，縱使唔同老細追答，唔影響我拼命出爆冷氣力再破啦，都想自己過得平凡，平凡。谁人都可发光，让我热情依然。
是非不好我是怎么办？从来没有真答案，不要嘛再继续骗我。其实只信任我和我的期望。得够快活，有过厌倦，错又怕咩好？